泡菜国进口的这个便利店同款的低脂蟹棒藕。这个地方有一个认证的可持续海产品，就是源自符合海洋管理委员会标准的认证渔场。这个它的添加量很好哦，它的鳕鱼添加量是80%，鳕蟹肉2%，需要冷藏保存，很鲜。像这种的蟹棒，它吃起来就是那种很鲜甜的那种感觉，很嫩火。嗯，好吃，很嫩。这种就你直接吃解馋都很美，然后它配火鸡面，超级配，一口鲜甜，一口辣。浓浓的鳕鱼肉加蟹腿的那个味道，你嚼它就好像在吃那个螃蟹的肉，而且这个热量很低，脂肪只有2%， Q 弹鲜甜。如果说你平常是一个喜欢吃那种蟹棒小零食的，这个绝对可以， Q Q 的。